步就是要对我们发掘过程中的文字记录、图像记录进行一个系统的整理。第二步呢，就是要对我们发掘出土的遗物，包括陶片之类的，开始清洗、拼对、修复。结束之后呢，我们将开始对这些精美的标本和小件进行拍摄。南盘石遗址2024年的发掘工作呢，收获颇丰。关于这个遗址的文化分期，大致来看呢，可以分为3期。第1期呢是相对年代比较早的，相当于北福地一期文化这个阶段，年代大概能到7000到8000年左右。这第2期呢是这个文化的主体年代，叫后岗1期文化，绝对年代大概在6500年左右。还有就是更晚的1期，大概相当于仰韶晚期、龙山早期这个阶段。此次考古发掘为我们研究新石器时期沚河流域人类生产生活情况提供了大量的文化遗存。我们会在做好考古发掘工作的同时，谋划建设考古遗址公园，推动文旅融合发展。